我是汉斯418，一艘即将出售的二手船。我见证着这片广阔的海洋世界。他说：“这艘船太小了，人家55尺的都比这个便宜。我们船要看年限、看品牌、看配置，并不是越大越好。”他说：“这艘船看了真的还不错，有点心动。但是都说买二手船大家买得起，修不起，用不起。”他说：“今天叫你来就是好好检查这艘船有问题没有被你发现。我跟你讲，你负担不起啊！”其实我的动力系统和关键设备都状态良好，就算有点小毛病，也都已经精心修好。未来的船东驾驶起来完全不用担心，每天我都被打理得干干净净，没有一丝污渍。我的第一任船东对我关怀备至，操作的时候格外小心，就怕哪里磕碰到我。这几年，我陪着他在海上乘风破浪，经历过狂风骤雨，也见过他独自面对大海时的迷茫和勇敢。放心，无论谁成为新船东，我都会一直相伴。